哦，吓我一跳，真的出现了，真的出现了啊！我非常感谢，我真的破费了，破费了。哦，吓我一跳。底下的工作人员说还放吧，还放吧，放。迎接，哇哦！哎呦天哪！哎呦，哎呦我天哪！我中枪了吧？哎呀，好，没关系，来小潘领吧。好啦，那最后今天其实我们这一场许梦秀场年聚高光的特别直播真的要接近尾声了。我们一起分享了这么多时尚的款式，体验了如此有趣的游戏，当然也争取了这么多福利。那所有的福利呢会在24点下单的订单当中随机掉落，请大家持续锁定。那最后我们小田有没有什么话想对屏幕前又希望支持你们的朋友说呢？还是我们常见面吧，然后加油，我们都爱自己。是的。那再次感谢小田的到来，自在闪耀，轻松出彩。而且我觉得小田也是，你只管平安喜乐，其他都是锦上添花，好不好？对，希望大家都可以这样，都平安顺遂。好，那拜拜，拜拜，下次见，拜拜，拜拜。